西塞山怀古，刘禹锡。王浚楼船下益州，金陵王气黯然收。千寻铁索沉江底，一片降幡出石头。人世几回伤往事，山行依旧枕寒流。今逢四海为家日，故垒萧萧芦荻秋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王浚的战舰沿江东下，离开益州，显赫无比的金陵王气骤然失色，千丈长的铁链沉入江底，一片降旗挂在石头城上。东吴灭亡以后，在金陵建都的王朝都先后灭亡，如今的西塞山依旧紧靠长江。从今以后，天下归为一统，故垒萧条，长满芦荻，秋风瑟瑟。再读一遍：西塞山怀古，王浚楼船下益州，金陵王气黯然收。千寻铁索沉江底，一片降幡出石头。人世几回伤往事，山行依旧枕寒流。今逢四海为家日，故垒萧萧芦荻秋。